停！先别盲目跟风网上的断食抗癌，对很多癌症患者来说，盲目挨饿带来的不是治疗，而是让本就虚弱的身体把底子彻底耗光。这期视频我不搞震惊体，也不想吓唬谁，我只想讲清楚一篇最新的 Nature 研究。他发现，在特定条件下，饿确实有效，但如果你不懂原理，就不分青红皂白的去模仿，为什么反而是赌命？这篇研究最颠覆认知的是，模拟断食的核心根本不是把癌细胞饿死。说实话，癌细胞抢营养的能力比你想象的强多了。真正的逻辑其实是一场信号战，它是利用身体产生的一种压力信号，给癌细胞发了一份虚假情报。癌细胞收到情报后，误以为环境恶化，就会主动减速，甚至停止生长。今天5分钟，你会听懂3件事：这个信号是怎么骗过癌细胞的？为什么同一个信号对这种癌是药，对那种癌却是毒？以及3条绝不能踩的安全红线。我们常说5年生存期，但在最常见的1·2阳性，也就是雌激素受体阳性乳腺癌里，真正的考验往往在5年之后。癌细胞非常狡猾，它可以潜伏10年、20年，然后突然复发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们学会了冬眠，学会了对药物产生耐药性，所以任何能压住耐药，不让它醒过来的方法都价值连城。很多人以为断食是切断粮草，但实际上身体没那么简单。当身体感到能量不够时，会立刻拉响一个全身警报，释放皮质醇，大家常叫它压力激素。平时我们觉得压力不好，但这篇论文发现，在这个特定的癌细胞里，这个压力信号恰恰就是我们要利用的那个开关。重点来了，这里必须仔细听，皮质醇不是万能药。在3阴性乳腺癌里，高水平的皮质醇可能会帮倒忙，让肿瘤跑得更快。但在这篇研究关注的1·2阳性场景里，皮质醇的角色反转了，它变成了一个抑制剂。所以不做病理分型就去断食，真的是拿运气赌博。那么这个信号到底关掉了哪个开关？皮质醇进入细胞后，就像一把特殊的钥匙。癌细胞之所以能疯长，是因为它一路开着绿灯，只要绿灯亮着，它就拼命跑。而把这把钥匙插进去后，做了一件最狠的事儿，它直接拉了电闸，它强制把这些绿灯全灭了。电闸一拉，绿灯全灭，癌细胞想跑也看不到路。这还没完，它会直接踩死刹车。你不需要记住这个基因的名字，你只要知道它被激活后直接锁死了细胞分裂的齿轮。先拉电闸，再踩刹车，这就是为什么联合治疗能从根源上压住耐药。虽然机制很精妙，但落地有3道生死红线，请你一定要记住。第1道红线，看分型。这套逻辑只针对1·2阳性，如果是3阴性或是其他类型，千万别乱试，效果可能完全相反。第2道红线，看肌肉。如果你已经很瘦、贫血或者营养不良，千万小心。在抗癌这场消耗战里，肌肉就是你最珍贵的防线。如果你为了饿死肿瘤，先把自己的免疫防线饿垮了，也就是医生说的恶业治，那就是本末倒置。第3道红线，别乱吃药。不要因为听到了皮质醇有效，就自己去买激素药乱吃。身体自己产生的短暂信号和长期吃药带来的副作用完全是两码事。不要拿自己的身体当小白鼠。作为患者，我们不建议自己在家里做实验，但这篇论文可以为你和医生的沟通提供一个新的视角。你可以带着这份清单去咨询，分型确认我的病理分型是不是属于这套机制的范围，状态评估以我现在的营养和肌肉状况能不能承受这种调整。
药物模拟。最重要的，有没有可能通过新药方案，在不挨饿的情况下，也能激活这个刹车信号？生命进化了几十亿年，形势不对，立马认怂，这是刻在基因里的本能。今天的医学正在尝试一种更高级的智慧，不是单纯的杀戮，而是学会用信号的语言跟细胞对话，甚至去改写它的决策。最后问你，未来抗癌，你更相信哪个方向？更强的火力，还是更聪明的信号？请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这里是 XB Lab， 关注前沿机制，我们下期见。